刷四个铃铛，你有没有良心啊？咦，你还在啊？嗨，还有恒的心，旁边方丈，装没听到是不是？姑娘刚妈，刚妈怎么啦？哎，他说深交，然后他刷四个铃铛，是不是很没良心？旁边方丈，你刷币给人家，人家想复活，我想刷奖。嗨，我是神仙丘比，刚怎么啦？我无钱，你又回来了。我无钱很爱跑来跑去，睡不着觉是不是？嗯。嗨，黄晨。嗨 ，Eric Wu。这个当下还可以见到狗、哦，什么意思？叫这个当下还可以见到狗？要求生存，完蛋尬住，哈，什么意思啊？快点说，什么啦？对啊，我正在敬业的表现，不然我老被骂穿睡衣直播，是不是常被骂？就嫌我穿的太邋遢。所以正好展现我的诚意跟实力。刷饭，睡衣比较刷下去，有吗？意思就是不管那么远还能见到狗，嗯，还好吧，很健康，不超过一公分。有些就藏不住啊，我亲，藏不住，没办法，藏不住，藏不住，我也想藏住，但你就藏。Leo 来了，这是会被打、啊，就讲这种垃圾话是会被揍。啊、哦，他掉了，穷苦人家，你穷苦人家，你好意思说你穷苦人家 ？Harryky， 欢迎新进来的宝宝，喜欢主播帮主播点点关注。一公分，我来量量，量什么量啊？你还不如刷刷了。开花之吻，谁想知道多大？怎样？你能知道多大、啊？奇怪，你怎么能知道多大？讲的好像，哦，讲的好像你知道一样。不，我就对，你什么时候知道了？我怎么不知道？我刚打嗝了。嗨 ，Brian。嗨，封号，我想下播了。问我有没有料，那没人在，只能问你证明啊，只能向你证明，就会请你说明是不是有料的，不然人家少我老误会我。嗨，土豪，我觉得我得下了。我是十点播对不对？我是十点多点播的。你好 ，Brian，Brian 你好 ，Brian 真没见过哎 ，Brian 是哪里人？两手一张，空空空你妹啊！哎，空空驴好听哎。嗨，多多啊，谢谢多多关注。嗨，张大帅。哭了啦，烦。想说，老你妈了 ，Brian 是哪里人啊？我感觉我明天又要被下心了。我上礼拜流水铁定美国，我上礼拜只播了三天。Hi Penny， 闭嘴，闭嘴，我不要理你了。新加坡人哦，难怪，就感觉你
这礼拜才播两天，我这礼拜第一天没有，我这礼拜今天第一天，我昨天没播呢，被发现了。我昨天来不及播了啦，我昨天就想说，都一整天就要蓬头垢面了，还敢讲？我不是。我就昨天已经蓬头垢面，然后我想说，好不容易洗完澡，然后再化妆、卸妆太麻烦了，我就没播了。这不是睡衣，这衣服啊、哦！再说我穿睡衣，我要尴尬。谢波记，谢波记礼物，波记加油，把铃铛炸了。对，我上礼拜只有播四天，整天约会，哪里整天约会了？旁边罚站加油，可以看看吗？看看啥？看看啥？旁边罚站加油，波姬，你快把它炸了！哎呦我的妈呀，刷个烟给波姬，小的不炸，试试大的。白捞都刷给你了，波姬。我的衣服有什么好看的？刷完了，好像罚站以前来过吗？刷不起来了，啤酒能翻身吗？前面风景好看，我现在就刷多一点啊。这一点怎么够呢？对不对？早上不回你了，原来你是看风景的。那我还真不用不好意思呢。嗨草帽，欢迎新进来的宝宝。嗨大鱼，谢谢大鱼的关注。爱人生如戏，爱温暖，就看看嘛。嗯，不看，不看。而且我估计等一下要下了，准备下播，不给你看。要看隔天晴早，再见。我要下了，大家拜拜。我要充电了，晚点可能还得出门。